我们今天来不约而同，耶！新加坡。我们今天不约而同，所以呢，我们就可以走不是小孩子的行程，就是你知道开开心心的。Child free。第一件事情是干什么，你知道吗？吃早餐。吃早餐这是必要的，然后我们就来去吃雅坤。你知道，其实不约而同是我们第一个谐音梗。对，第一个谐音梗就不约而同，从此永远不回头。真的，从在安时期的时候，小孩子睡觉之后，我们就把它丢给我妈或我婆婆。然后我们两个就会冲去逛百货公司，然后或是冲去看电影，然后再回家。大概就是不约而同的3-4个小时，然后延伸到现在这种大概2天。2天。我们什么时候会不约而同到14天之类的？应该要等空巢期了吧？新加坡早餐的特色就是碳水化合物，不会啊，它有这个生鸡蛋。刚刚为什么只说点一个 A 套餐？因为我家只能吃这个样子，其他就交给你了。来吃一下这个咖椰。哦，好肥啊，而且很赞，奶油跟咖椰。你等下会不会突然就说，那我们回饭店去睡觉了？因为血糖不要高，是要喝咖啡，咖啡我够送。我觉得你调太黑了，你为什么每次都会手都会抖啊？没有，因为我刚一边拍一边倒，就那个视觉。我觉得你这在喝酱油，不是在喝鸡蛋的。可是喝酱油的味道。哦，好恐怖哦，好恐怖哦！好了，大家都说，妈妈的包包跟鞋子都是哪一个牌子的？就是小 CK。你知道我的包包大概都是那一种用到坏掉我才会丢掉，那鞋子不是我一直忘记捡，我一直忘记捡。你要让我回去捡，你要让我，它其实是堪用的。这几年3年有没有？没有，这款没有3年。我印象中我上一个是有一个扣环的，然后那扣环整个已经脱漆，然后跟它有点整个快要掉了，然后我才换这一款。真的很客家真的很客家。不是，你知道，我觉得我不是客家，我是懒。能换包包的女生呢，真的很勤劳。因为呢，我就会觉得，怎么会有人这么勤劳，可以这样子？你知道，因为你不同包包，你要把你的贵重物品跟必需品就换包包。那我是一个超级懒的人，我就会觉得，就说这一代啊，我每天都这个的，然后每天都这个，你看我都不用做其他事情，所以大家不要说我勤俭持家，是因为我懒。换包包的人不是他怎么样，而是他真的很勤劳。赞，这也是一个美德特长，对，美德勤劳是这样，对，勤劳是，你不用帮大家讲话了。他心机很重，这一间店的光打得很好，他把我的脚背板打得很漂亮，就会欺骗你买这些鞋子。那我好像被骗到，我真的想买，你告诉我要买哪一双？好啦，我买完鞋子，然后我也有用会员，但是那个小 CK 的会员啊是全球不联动的，台湾必须有台湾会员才能在台湾的小 CK 才有折扣，然后新加坡也必须是在新加坡，所以小 CK 目前我就集2个会员，一个是台湾，然后一个是新加坡的，1300多台币嘛，我觉得算便宜的，因为你假如在台湾买的话，这一双我的猜测应该是16多。因为它的价格大概就是16多、18多，大概都是这个价格。在新加坡买应该还是比较便宜一点。给你讲一个你可能不知道的秘密：新加坡樟宜机场是参考中正国际机场的。樟宜机场当初在盖的时候呢，它是跑来桃园，现在叫桃园国际机场，那以前叫中正国际机场。它是参考整个中正国际机场设计，所以看起来很像，就是2条跑道。航厦在中间，但人家规模很大也不能这样讲，它有后发者优势啊。它就参考很多个机场，然后才可以这样。我觉得他就有学到一个精华，其他都没有学到，就是漏水。很烦你。除了日本跟香港它都是陪你上班，或者我不小心就跑到香港去。对，但新加坡真的是我真的很常来。我刚才突然想到，我的第一次新加坡啊，是我跟我爸说，我要毕业旅行我大学要毕业了，然后我爸就给我一笔钱，然后
让我跟我姐来新加坡毕业旅行。真好，以后周下也可以。那儿子们呢？儿子们靠自己赚啊，我会培养他们有能力自己赚。周下也会啊，周下也会。好啦，我们到哈兹巷，我们刚刚坐计程车，他这个人叫贵了，因为原本我们是用 Grab App 叫22块多，然后他呢就说，他在机场要绕很久，就直接叫饭店门口的计程车，他28块多，然后他退我2块多，还是26块啊，对，差4块，你用4块买了时间。才差4分钟，那个 Grab 没有，他那个人绕很久，可能都绕10分钟。好啦，这就是哈兹巷阿拉伯街。因为其实我觉得新加坡就很多元，它有印度的地方啊，有阿拉伯的地方，就是多元化的地方。所以我们现在为什么会来这里呢？因为等下康先生要带我去吃一个什么土耳其餐厅。土耳其餐厅。来新加坡吃土耳其餐厅。对，所以等一下我们要去那间餐厅，所以我们先在这边晃一晃。你知道我还记得哦。那时候不晓得是应该是我们2个结婚了。我有在这里帮婆婆买过一条丝巾。我那时候看她到1-2年后，她都还有。现在我觉得她还留着那一条丝巾，是一个好婆婆。我们来的时候，台湾是在下雨的，你知道吗？而且有点凉，快要有寒流。现在这边真的是不同世界啊，不同世界。好热。这个地方有点像台湾哪里啊？就是比较有特色，西门町吗？不像，完全不一样，好不好？就是这种有艺术特色的地方。没有，台湾没有这种地方。怎么办？我觉得你的程度也画得出这个，比这厉害，因为你很会画画。没有，这应该是之后要涂鸦的啦。这间店还蛮可爱的，但现在买了不知道什么时候穿，因为台湾要进到冬天了。你就会一直来新加坡啊？你看，太亮了，曝光，调整曝光，还是太亮，这个方向。可以了。是。我跟你讲，来这种地方就是要有一个立可带。我蛮喜欢哈兹巷这个地方，真的很适合像我这种中东肤色的人。没有，我觉得我蛮喜欢新加坡的原因是因为它非常多元，阿拉伯、印度、华人、马来。还有他们马来文化，对，所以这边其实文化非常多元。来新加坡是你又有现代又有文化，非常适合旅游，而且最重要的是亲子友善。虽然说好像有一个说法是华人多的地方就厌童，新加坡虽然华人多，可是他对于小孩的态度是非常友善跟开放。我觉得他们是还蛮不吝啬盖儿童乐园的地方。对啊，就你看新加坡那么小，他们的儿童区啊，或是给儿童玩的点非常多，然后在新加坡机场也非常多。他对儿童的那些设施，它是很足的。但我觉得东南亚很多都这样子。对啊，我觉得可能小孩生的多了，会吗？台湾人也是。台湾人生超少的，好吧？世界第一的，台湾之光哎。其实也不要生太多，我觉得。那请问你生了几个？我生了3个。是不是？希望大家不要冲动。我应该入你吧，因为这是康先生之前跟某一个机长来吃过，是跟什么机长？意大利机长吗？对啊，意大利。他来吃土耳其餐厅。是我。这不是自动的。Did you order this one? Almost. Yeah, almost and a chicken wing. Chicken wing. Yeah, okay, just there. 这个太浮夸了吧！好不快乐饼。对，我们点了鹰嘴豆泥 （hummus）。我刚刚就说这是之前一个 captain 带我来，但我发现好像对，不知道是跟之前不知道一样。我点的 chicken wing。其实他们应该有名的是羊肉，但是因为我不太喜欢吃羊，所以我就吃 chicken wing。我刚刚还说，怎么没有猪肉啊？对不起，我突然想起来他们不吃猪。它的鹰嘴豆泥不太一样，它的香料味比较重。对，没错。我们平常吃的地中海的鹰嘴豆泥比较不一样，常吃的地中海鹰嘴豆泥就是蒜味跟芝麻比较多。钻研的很深嘞。我是中东人啊。就是我没有很喜欢土耳其食物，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曾经去吃过土耳其餐厅啊，它很多是烤肉，烤的都偏干。它没
有学到台湾烤肉的精髓，就是要非常 juicy 的那种。但是我知道的土耳其餐厅不够高级，你可能要找无缝带你去。但我觉得这个烤鸡翅它算烤的蛮成功，是柴的，蛮多汁的。等下吃完之后，我们要去搭一个鸭子船。上一次我们来新加坡是我怀孕的时候，怀中下在肚子里面，我们原本就要去坐那一艘船，但是那艘船整个都客满然后卖光然后昨天是突然我发现有位置可以买，所以我们等一下蛮多位置。那时候我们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呢？中东料理最喜欢的地方就在于hummus，还有它的这个优格，这个很好吃，我刚刚也有蘸。爸爸说我们走路就可以到鸭子船那个地方，走12分钟而已。叫我们在大太阳曝晒底下。看你那么白，超级白。这也不能这样晒呀！我今天只有涂脸的防晒，我身体的防晒忘记带。现在大家都看脸而已。我这样看过去蛮漂亮，但这个又遮住了。爸爸在 Klook 上面买的票，所以我们刚刚兑换完了。他说等一下就在那边排队，然后距离我们等一下搭船呢，大概还有半个小时的时间。我们先去找地方休息喝咖啡。太热，真的太热。你把那个计程车省下来的钱，就是被我拿来喝饮料。那 OK 啊 ，OK 啊，很划算呢。很热。Thank you。哎呦，最近英文进步很多，很敢讲啊。因为我每天都用 Speak AI 来练习英文，每天只需要5到10分钟这种零碎的时间，就可以让你的英文进步。我最推荐给大家的其中之一就是主题影音课程，它可以用实用的句子跟单字，然后让你进行反复的练习，然后最后合成一个对话。所以让你学英文真的不是死记硬背，而是让你用口说出来，说出来之后它就缩进你的生活当中。所以我才可以这么轻松的去点餐。跟它的模式有非常多种，还有一个就是像我隔几天就要参加在恩的英文家长会，全程要英文不能讲中文，所以这时候我就会用它自由对话模式来练习，不会让我到时候跟老师对话的时候我词穷。我觉得他这一种对话很厉害，就是每次在进行对话的时候，他就会直接提醒你说，这一句话你可以怎么样的修正，让你说的更自然。你进行完这些对话的时候 ，Speak 就会直接帮你生成于专属你的课程，就针对你常常不熟悉的用字或是文法，那他每一次都会这样子帮你针对你的弱项进行课程安排，就让你的学习更加准确。还有一个功能叫话题功能，我很推荐给大家，它就是有不同的主题，然后主题进去之后，它会给你一个3个目标设定。像这个话题功能里面就是来点杯咖啡，你的目标就是在咖啡店要点一杯热饮，你的任务呢就是请店家推荐你热饮，决定要点什么饮料，跟问洗手间在哪里。是不是你的对话呢不会是很像漫无目的的，很像在聊一个天，然后最后发散到你不知道做什么？它就是有一个很明确的，你必须完成这一些的目标。从今天开始到明年3月6号，只要使用我们的专属连结，就可享7天免费试用加年度会员299的优惠哦。要是你想要练习英文、精进你的英文的时候，现在开始加入 Speak 的行列吧。好啦，介绍完了，我要来喝饮料了。但我觉得我这很不同它 smoothie 为什么优格加这么多？它优格味太多，优格太多了。我觉得它优格有点把它的那个 berry 的那个味道全部都抢走。当然应该要再全部装下。不要，我不要。好啦，我们被带出来坐鸭子船。后来我刚刚原本以为说，我们可以上去可以选位置，没有它其实位置都已经画好。我们是41F，我就看是哪一边，因为刚刚我在看地图研究的时候，发现要坐右手边，看景点会看得比较近。反正我就帮大家实测，大家想要在换票的时候，也许可以跟他讲说你想要坐哪个位置。很大一台，比想象中大，我不想到它这么高大家要选 D、E、F 的位置，但我还不确定因为我看地图的话，的确靠右侧比较会靠近鱼尾狮那一些景点。但等一下我们实际走完之后，再告诉大家到底要坐右侧还是左侧。很晃很晃，非常晃。F1 赛车这边有配
我突然好想要来看哦。然后入水了，我们要下去了。Singapore government actually nominated it after our independence. 这已经不是我要不要练 speak 英文的问题，他讲的英文是新加坡式英文呢，我要一直转换，一直转换，一直转换，至少还听得懂大概70%。这角度还蛮不错，因为平常都是在上面或侧面，然后今天我们是面对它这样子拍。我觉得这个鸭子船还蛮值得，就是可以来一次啦，至少来一次。然后它这个很热情，就是说可以帮你拍照，而且不用收钱，就用你的手机拍，而且还这样子哦 ，1 2 3 4 5 OK 好，它的食指太远了，虽然我靠右边可以先看到，但它还是有转边让另外一边的人去拍那个，所以坐左右两边都还算可接受啦，可以接受。后面刚刚差点要睡着，因为我太早起来了。但是我真的蛮推荐这个景点的。重点是什么，你知道吗？因为它是讲英文的，所以大家还是要用 SpeakAI 来练一下英文，才听得比较清楚一点点。我大概刚刚的数字我都听得懂啊。哦，是吗？数字都。你知道它其实有中文的吗？他刚才有跟我说，很抱歉今天没有办法讲中文。我说没关系啊，他顺便训练我的耳朵，毕竟我用 SpeakAI 这么久了，我还是要训练一下。可以的，我还是有听懂70%的，很棒。但这个小鸭我不会想要买，不是我的取向。好啦，我们刚刚搭 Grab 过来，我们现在来新加坡博物馆，因为我朋友刚刚讯息我说他蛮喜欢这个地方，想说好吧，因为我那朋友是美女，所以我就决定来美女推荐的地方。哦，是这样子。不便宜啊！我刚刚进来的时候我就发现，他说 HSBC 汇丰卡的话会有折扣，那毕竟我们都用汇丰旅人卡，所以就那个6%嘛。6块啦。6块哦。6块，不是6%，6块很多哎。这行程蛮适合我的，因为我朋友说我不太爱晒太阳，那就来museum逛逛，增加一下艺术气息，然后吹个人气。然后带反呢？是吗？带反。哪一期？我带正就好了。Singapore Odyssey， 这是个谐音呢。Odyssey 是 SSY， 那写 SSEA 就变成海洋的意思。他在讲整个新加坡的发展。对，没错。跟别人来的时候要各自拿不同的颜色，你才可以触动，知道它整个的内容是什么。但是你一个人来，就拿3条手环，等一下再还人家。也是可以哈。对，3条同时绑着，就3只灵陪着你。摩安娜，摩安娜。这哪是摩安娜？这印度的神啊！出来了。蛮有巧思的哎，他们。而且它这个巧思是你进来看之后，你真的会蛮想要知道说，哎，对啊，那新加坡到底是怎么样成立的？我觉得它的声音做得很好。你看，你这边好像是闹市，然后过来就不一样，很身临其境。这边就是海。这是抽鸦片的。鸦片的。鸦片 smoker。这好像是台湾的，跟台湾有关。对。耶sen是吗？孙逸仙，孙逸仙。以前我不是拍过一个影片，说有姓名字号吗？中山又叫孙文，然后又叫孙逸仙。孙逸仙应该是他的号。本名孙文，字德明，号逸仙。对嘛？是不是我有读书的？我有读书的，去看我们之前的取英文名字，是不是？G时代。日本统治这么多地方，那个对面是什么？那个韩国啊。韩国被日本。你不知道？你不知道为什么韩国那么讨厌日本人，就是因为这样。那为什么我们台湾人喜欢日本人？这个就是一个大哉问啊。我们是非常包容
会忘掉过去的伤害。新加坡1942年。为什么他们英国明明就殖民，可能新加坡或是像香港，为什么他们都要反过去？因为没钱，殖民要多少钱？他那时候日不落帝国，殖民一大堆地方。你看英国才那么小的地方，他们没钱啊。没有看那个冒险的，像拿破仑那一种的，他们都是出来航海的，他们找到世界的财宝。没有 One Piece 吧？最有时间线1945。对啊，就是2颗原子弹。哦，所以日本它整个萎缩是因为原子弹之后，它整个就撤离了，全世界的。啊，就向美国投降。Board joins Malaysia for 2 years。哦，这就是你刚刚找的。对。他加入马来西亚2年。然后后来马来西亚就把它退出。对。1960年的时候，新加坡人均 GDP 是122，1960年的时候，现在好像3万多。真的假的？3-4万，30倍。所以你看，你当初被马来西亚踢出去之后，在当下你看起来是坏事，可是长远来看不一定是坏事。不要沮丧，不要气馁 ，keep walking, keep fighting。你觉得如何？我觉得蛮不错的因为可能来新加坡观光，你就会只是想说，哦，新加坡你知道的，就是很浮夸的啊，金沙酒店那种，你就是都大概只是看这一些。但是我来新加坡真的都是第一次走进来的时候，想说，对啊，我好像对新加坡的历史不太了解。进去之后想说，哦，原来今天增加蛮多知识量的，所以这个点就是见仁见智啊。但是我觉得真的蛮推荐可以来。但是都是英文，大家一就是要做导览，就是用翻译，要不然就要读 speed 啊，对，就是要读 speed， 要带手表了。要带手表了，这是什么？我戴在手上了。真的很爱用谐音梗你都不知道什么意思。我都不知道。这是 Once upon a time， 对 ，Once upon a time。原来新加坡也在谐音梗的路上，代表我们也是有跟上时代的，是所以英式一家也是有努力的。英式一家的英式就是 Instagram， 英式。他说这边背包都要往前背，我也不知道，怕你会偷东西，但也很奇怪，我也不知道。不是偷东西，应该是你会撞到东西吧？怕你懂了。然后嘞 ，press the button， tap here， 然后 press the button。要回答问题啦，害我乱按。刚刚看到这个它叫中欧企业，但是它这边其实讲的是 Sino Euro，Sino 就是以前中国的古城一部分有一个部分叫契丹，叫 Cathay， 现在 Cathay 国泰那叫契丹，但是有一部分就是秦国那个 Sino。哇，你在讲什么？我已经快要飞out了。中国的意思，中欧。对，我一开始以为 Singapore， 因为 SIM 嘛，我以为是这个意思。后来我去查了一下，它为什么叫新加坡，是来自于梵语，古印度的梵语 Simapura，Sima 就是狮子，布拉是城市的意思。后面到马来西亚语就是 Singapura， 就变成 Singapore。以前新加坡就被称为狮子城。所以才会有鱼尾狮，是这个等级的 ，below 19呢，很不要脸。哪一个 ？Can be better. Loved it. Okay. PUA. I'm thinking of getting a new phone. Okay, give me the new phone. 好啦，这间龙记啊，我跟你讲，我吃过之后，真的对它的味道心心念念，完全不能忘记。这个过程当中呢，我去过泰国的清迈，然后去过马来西亚的槟城。我跟你讲，我吃那边的都没有这一间的厉害，除非你就推荐我马来西亚槟城跟泰国清迈还有哪一些很厉害的螃蟹餐厅，我下次去我就去吃。但这一间真的很厉害。这一间就是爆炸贵，真的 too expensive， 但是我还是想吃。赚钱的，对啊，我今天没有开也赚钱。没有在那。的水壶嘞，不会放在车上吧 ？Oh my gosh， 你帮我看一下。在这里啦。哦，吓死我！哪一个？我水壶啊，整个大失忆，我觉得我太饿了，我觉得我必须赶快吃东西。吓死！真的，我真的太饿了，赶快。
好啦，我觉得难怪他刚刚说今天最小的1.2公斤1.2公斤，我跟你讲，这一定超贵。我上次来没有这么大，金额可能会破万块，6000，6000会破万。我觉得非常非常好吃这米粉。我们不只点这个螃蟹，我们还点了一个青龙菜，然后再一个炒蛤蟆。拉，这个叫拉。拉，对啊，为什么叫拉？好奇怪。哦，好吃，好爽。超好吃的，然后我都会加它这个酱油。哦，那个也想吃，它这个是发酵的辣椒。酱油辣椒好好吃哦，很大很好吃呢。贵是贵，但是真的很不错。所以青龙菜不知道什么菜。青龙菜是他们的菜啊，我上次吃过，我就觉得很好吃，我就很喜欢。有点像葱。它味道蛮强烈的，但是我喜欢。拉，为什么要拉？这样辣辣的。是可以吃的。吃肉吗？这是肉，这是可以吃的。要把这个丢掉。我又不知道那是可以吃的。这件事以前我跟一个学弟，他是货机的，然后飞到这边，他就乱传讯息，就给我说会不会我刚好在新加坡？我刚好真的在新加坡，就2个都是去那边乱逛。他就说我想吃螃蟹，我来找他，就跑来这点龙记煮炒。所以他也是随便找的。对，还是随便找。那时候结账我就觉得有点吓到，我们2个人吃了2000块。但是我上次来更吓到，我2个人吃了4000块，这次可能要变6000块。但不得不说，它这个米粉的这个汤真的很厉害。对啊，我觉得它比之前我们去清迈的时候，我们去吃那一间麒麟餐厅，我觉得它那个味道就没有，应该讲说这个入味。对，然后这个很蛮对我的口味。这是我的手，这是这个壳。不是，你要拿这个脚，它这个脚才叫做手，这手才超大的。我来帮你来服务，我不剥虾，我剥蟹。它已经帮你夹碎了，鲜的很辣。新加坡螃蟹真的厉害。不过我其实以前不喜欢吃螃蟹，我觉得这种小螃蟹不知道在吃什么，喝太多了，不是外面那个，里面吃起来就是一直要吐东西。所以我以前很喜欢吃软壳蟹，因为都不用。可以这样下去。叫老板帮你啊！哦，看到我身上都是了。我觉得千万不要轻易来这些，因为好吃到会一直想来吃。哎，又很贵，又很贵，所以大家还是不要来这。龙记煮炒，千万不要来。好了，比想象中的便宜5096，新币的话是212.34，可以接受啦。我们刚刚预测6000，都比6000低。这就是我们在新加坡城市的小小漫游。到现在我觉得天气才是舒服的，所以3点之后或是5点之后的新加坡才会比较能呼吸的感觉，要不然早上其实都应该在百货公司。所以我们今天一连串玩下来，我很推荐鸭子船。假如你很想了解新加坡历史的话，我觉得那个博物馆我也蛮推荐的。再次提醒大家，像我们这一次来新加坡，我们有很多时候我们就必须听英文，然后讲英文。虽然还是有华人居多，但是像在博物馆的时候，我们也是听他们的英文讲解。在鸭子船上面的时候，他们也是用英文讲解的。所以要是你想要精进你的英文，现在都可以使用我们的专属连结，让您体验 Speak 7天免费试用，再加全年会员299的优惠哦。要是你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影片见喽，拜拜。